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Leo。有段时间没上片了，针对今年992的复刻这部短片呢，就让我跟大家分享一些过去 New Balance 992的经验。992呢，算是 New Balance 为了庆祝成立100周年，在2006年所推出的款式，外形延续了991的斜面设计，并加入了 Absorb SBS 的缓震稳定系统。过去曾经因为苹果公司的创办人 Steve Jobs 常常在公开场合穿着，而成为潮流界跟科技界的知名款式。首次推出的992呢，大概持续了近4年的时间，在2010年停产。2020年呢，是992首次复刻的年份，因为工装穿搭盛行的关系，尤其是经典的灰黑蓝三色，一直都是潮流界蛮爱用的款式。再加上疫情期间呢，供货不稳定的因素，每次一补货呢，都会造成抢购。在2020年那一波复刻里呢 ，New Balance 的美制鞋并没有像现在 Teddy Sandys 的带领下，有很多的配色可以选择。联名款的推出呢也比较少，除了首次跟 New Balance 合作的 Joe Freshgood 以及老伙伴 Kiss 之外，那时比较令人印象深刻的款式呢，大概就推 Paper Boys 以及 J. Crew 的合作款了。尤其 Toe Snyder 的992联名呢，可以说是为992的第一次复刻呢画下一个美好的句点。2025年的再次复刻呢，也可以说是让前几年因为 Teddy Sandys 的设计款式而接触 New Balance 的使用者们提供了再次认识这个经典款的机会。目前除了在2月下旬首发的 Joe Freshgood 联名款之外， Kiss 呢也公布了在2025年春夏要推出的经典钢铁蓝配色的改款。目前呢也有传闻 Teddy Sandys 呢会将过去推出的992呢稍加修改之后呢再带回潮流市场上。外传2025年的 New Balance 美制系列呢也会推出14款992的配色。这边呢也提供一些过去的经验值，让在2025年首播就想购入的朋友们参考。992在尺寸的选择上呢，跟993一样，都是版型有比较偏宽松的款式，所以会看到有些人建议说可以拿小班号来穿。我自己的话呢，穿 New Balance 的美制鞋都是拿同一个尺寸，920系列呢都是拿 US10.5， 所以992跟993呢也都拿原尺。除非你本身就是习惯穿很紧很 fit， 不然我还是会建议说照原本美制的尺寸来拿即可。脚感部分呢，我个人对于992呢并没有抱持着太着迷的想法，毕竟呢算是过去科技的产物了，或许呢真的穿起来蛮稳定的。但以现在这个各种科技都被用来提升鞋子舒适度的年代，我会说992的脚感呢比较没有什么记忆点，很多人呢都会透过换鞋垫的方式来进行改造。相对的，改良款的993呢会穿起来比较舒适，不过很多人选择992的原因呢，应该都是为了它的外形，在穿搭上呢会比993更加的帅气利落一点吧。简单的说呢，要帅选992，要好穿选993，要帅又好穿的话呢，可以选联名款的993。更多992跟993的比较呢，也可以参考过去所做的影片，可以在频道的热门影片专区找到。而先前呢，也因为很多人的992都是透过专售买卖的方式购得，因此呢，也蛮多人会在网络上求验真伪。这边呢，也提供2题算是 FAQ 供大家参考。第一题 ，New Balance 的美制鞋呢，会因为尺寸的大小不同，所以侧边的大安 logo 呢，也会有尺寸上的差异。如果再加上美制浪漫等人为失误的因素，的确是有可能呢，同尺寸的鞋子呢，会拿到不同大安 logo 的状况。目前知道这个大安 logo 呢，至少就有3种尺寸的差异。建议还是从官方通路购买呢，会比较安心。第二题，有时在脚掌中心呢，会觉得穿起来有块凸起物呢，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？如果有这种状况出现的话呢，可以先检查一下鞋垫有没有挤压的状况，或者说呢，袜子没有拉平穿好。这一题呢，一直都是992最神秘的一题，因为有时候呢，这个凸起感就会瞬间不见了。而解决方式呢，大概就是换鞋垫会比较干脆一点。所以992复刻的前导影片呢，就先跟大家分享到这。那最后祝大家都能够顺利买到自己喜欢的992款式。